增加通勤车站还有高架化来节省平常路面的使用空间，来达到一个捷运化的效果。接下来是台中捷运绿线，台中捷运绿线是高铁台中站的连外交通工具，采用高架及平面的中运量系统，而本校位于捷运半径550公尺以内，步行约5分钟就会到达，所以捷运对本校的影响非常重大。接下来是最近沸沸腾腾的 BRT 哦 ，BRT 是由公车为基础，它拥有造价低廉且工期短的特性，它是打造一个类捷运化的一个系统，所以它也有办法分摊交通一个运输的困境。接着是一段影片，是有关于我们学校的校车哦。我们学校校车共分为 A、B、C、D、E 5种不同的路线来服务各种不同的学生，共计200条的路线。而这个画面是放学期间112条 A 班车进出校园的画面哦。本校学生约有7600人，而其中60%以上的学生选择搭乘校车到校，因此本份论文有实在的研究性还有价值性存在。我们希望通过这份论文来了解原本在台中市内搭乘校车的学生，未来是否能够透过搭乘捷运系统到校，让我们的校车的资源能够更合理化的分配与调整。首先是我们的研究目的与结果。第一点，了解学生搭乘捷运到校的意愿。为了了解学生搭乘捷运到校的意愿，我们选择透过问卷调查的方式来进行了解哦。问卷调查方式分为六大项，分别是你对现在校车的满意度，还有第二，捷运开通后你会不会搭乘捷运到校呢？还有第三，搭乘捷运到校的通勤方式，例如步行或 iBike 等等。第四 ，iBike 自行车租赁系统是否能增加你的意愿？5，捷运站到学校花费多少时间是您可以接受的？6，为何不选择搭乘捷运系统到校呢？我们总共发放了1640份问卷，而其中回收了1406份，回收率高达85.7%，再次证明本份论文有相当的真实性。从回收有效问卷，其中有37.4% 的学生表达愿意搭乘捷运到校，而在增加接驳，例如 iBike 等等之后的搭乘意愿马上飙高到55.6%，所以可以知道 iBike 接驳其实是有一定的存在必要的。接下来是我们要分析台中捷运系统是否能够满足上放学的需求呢？我们通过捷运的旅运资料分析可以知道，蓝线 BRT 约可以在上放学期间提供5180人的载运量，而绿线 MRT 能够提供8576人，红线的台铁捷运化约能提供18150人。以上数字都大幅的超越本校车本校学生所需要上放学的载运量，因此我们可以推估捷运系统是有办法合理化的消化本校学生上放学的。接下来我们要探讨的是捷运为搭乘校车的学生减少了费用以及时间。我们以离学校最远的学生14公里以及20天上课天来看 ，BRT、MRT 及台铁捷运化来回均不超过1500元，但是搭乘校车却要3050元。因此，我们可以大胆的推估，未来如果在搭乘校车的学生转为搭乘捷运系统到校的话，最少可以省下1600元以上的高额费用。接着，我们以营运速度平均35每小时，站间28分钟及停站6分钟，大约为34分钟的行驶时间。但捷运相较校车提供一个快速、稳定、不塞车的方案，最少预估能够节省6分钟以上的行驶时间哦。接着，我们要探讨捷运的新建，校方可以节省的校车营运成本。我们通过校车站点、营运成本及通勤时间等资料来做分析，并且通过 GIS 来做环域及空间连结。首先，我们先将捷运划作站点，并点在 GIS 的软体上。接着，我们用1公里为半径制作环域。最后来分析在环域内所有的学生及站点，得出的结果为，在环域1公里内有2070人原本搭乘校车，并且有141个校车站点。我们将其做删除或整并之后，我们删除了44条校车路线，约占原本校车路线的40%。而当1个月校车组给我们的资料，1个月一台校车成本为8万元，我们删减了44条路线，1年
能够为学校省下3520万元。3520万元是一个非常非常庞大的数字哦，因为本校校车目前是面临亏损的状态，对学生收的费用还是停留在5年前，因此这个举动可以让学校疏解它的经济压力。第5点，重新检视捷运新建后的校车路线。透过这2个比较图，你可以看到红色框框圈起来的部分，校车数量有明显的减少，而这个部分是在台中市的市区，所以我们可以推估未来校车减少后，台中市市区的交通能够得到一定的缓解哦。最后是我们的结论与建议，我们呈交 iPAC 建制评估计划书给交通局以及校方作为未来 iPAC 的建制评估考量。交通局多次来电，并表示未来将纳入后续建制的评估考量哦。以下是我们的 iPAC 建议设站地点，我们预计在大门口设置32个车柱，64个车可以供学生租借，而后门我们提供35个70台车的租借空间。为了支持我们的论点，并且让整个配套措施更为完善，我们规划了本校周边的自行车道系统，因为我们不希望我们只提供一个想法，就是 iBike 接驳。我们希望透过一个完整的配套措施，让学生能够安全的使用这些大众运输工具哦。接着我们还有相关配套，我们希望将学生证融合悠游卡，大幅提升学生搭乘大众运输的可能性，并且学校已经允诺我们下学期就会马上实行，我们也亲自莅临到了签约现场，因此可以确定我们的这份论文是非常受到校方重视的。谢谢评审的教授也聆听。